们去看，每一个人基本上都是这样，而且连我们自己都觉得 OK， 蛮安全。那这个地方很漂亮，但是它很难到达，它需要爬山11公里，也就是你必须真的要爬的，是没有马路。那我们没有任何装备，我们只有骑车装备，所以我们就是路跑。我背的那2包包就是我2个马鞍带，然后我用弹性绳把它缠起来，因为我们必须要在上面过夜，所以我要带睡袋跟帐篷。那我女朋友就是稍微轻装一点，那她带了食物。那刚开始还蛮快乐的啊，11公里，然后快乐的阶梯，然后就是一直顺着红色的箭头走，走到后来就开始泥泞了。过了泥泞之后呢，就是雪了。这个其实是蛮出意料之外的，因为去年的欧洲北方没有夏天，南方没有冬天，这是8月哦。他们说往年这里正常雪是融光的，但是去年因为没有夏天，所以非常冷。我们搭帐篷的时候几乎都是0度，那其实有点意外啊，那也是蛮新鲜的，就是第一次在雪上面走这样。那其实都有其实虽然难，但是你就是一直沿着前人的步伐一直走。那最后我们就在那块石头旁边搭帐篷。那隔天就是再拍了几张照片这样子。那其实看起来很可怕，但实际上没有啦。但是我们很推荐大家去这里，就是蛮值得一去的，真的。而且我们去的时候天气也不好，其实没有那么漂亮。你如果去 Google 的话，有更多更漂亮的照片。那这是第8吧，因为我们有少数是放弃骑车去 hiking 的行程。那第7的话是一些，因为来了还是有蛮多喜欢骑车的，那我们就稍微讲一下。既然欧洲是自行车文化非常悠久的地方，造车这件事情当然是文化中很重要的一部分。那因为我们从和比卢开始，那最有名的就是传奇名将 Andy Max， 那他也是有自己的品牌。那其实他已经把自己的品牌卖掉，只是我们去想说有没有机会看到他本人，跟他要个签名、合照这样。但是他们就说很难 ，AD 现在1个礼拜可能就是1次2次会来逛一逛，喝杯茶就走，而且还蛮特别啊。右上是照片可能不是很清楚 ，AD's Bike 就是 AD 的脚踏车自己的一个小小的地震，而且是最靠近门口的地方。那我们去工厂没有看到人，我们有去他的家，这就是 AD 家的门口。我们没有按门铃，没有那么嚣张，但是我们就是想说看有没有机会碰到他，但当然就是没人。对。那再来是稍微有研究的人就知道，造车比较有名的就是意大利跟英国，但德国还是有一些人以德国的汽车的工艺在造脚踏车。那这个是不是很有名的叫 Altinger， 他住在慕尼黑附近。那其实他已经退休了，所以当我们去按他门铃的时候，他是我们少数遇到不会讲英文的德国人。然后他就看我们2个，想说你们来干嘛？为什么要来按我们铃？然后我们就问说，是本人吗？他说对。那我们就说我们想要来拜访。那他也没有在做制造脚踏车了，但是他看到有人慕名而来，而且还是大老远，他心里虽然还是超多疑惑，想说到底是为什么让我们来找我？但是他还是非常的热情，就是把他的东西，他还有东西就给你看这样。那他手上的就是他退休前的最后一份作品这样子。那大家可以稍微留意一下，这是他以前工作的地方，那很干净，这个其实是很少见的，因为我们后来在看其他国家都不是这样，都没有整理的这么井井有条，都是很混乱。你可以感觉得出来德国人的个性。
那他们的车子也跟他们的个性是民族性是一模一样。那这个稍微有点印象的人就会知道，那其实因为他在米兰，马其他在米兰市中心的场地下，所以大部分有兴趣的人基本上都有去拜访他。那他是不会讲英文的，那可能也有太多人去找他，所以我们进去的时候，他就是我们好像从来没有出现在那一样，一直做他自己的事情。那等到我们要走的时候，他才透过那个门这样看一下，说是什么样的人这样，然后他就看到我们挂满行李，然后他就这样很累，波汗的，就是表示很辛苦，然后他就出来，然后稍微再跟我们打个招呼这样。那另外一个的话就是迪罗莎，算是很难得的一个经验。那我们去之前，我们就先联络迪罗莎的办公室，然后现在是他儿子在经营。那他儿子听说有台湾人要来拜访，他也是蛮开心的。那他就说你要跟我爸要签名，可以啊。那我们去。那其实现在这些自行车制造啊，大部分都移到亚洲啊、台湾或大陆，工厂里面其实都没有什么东西了，留下来的海报也都是往日的荣光啦。所以其实你看欧洲就是一种正在凋零的感觉，也就是年轻人已经没有要继承过往的这些经验啊，或者是记忆啊。尤其是意大利人，其实很明显就是在他们的想法中，我觉得对意大利人来说，过往的东西就是不值钱，没有经济价值的东西。我觉得他们并没有到非常爱惜旧东西，所以他们很往前面看，不一定是金钱的钱，但是就是他们不太会去练旧。我觉得你在意大利看古城也都是这样子啊，他们的古城不会被细心的保护得很漂亮，但是相反，他们却是住在古城里面，他们跟着古城一起随着时代演进，所以你会看到古城中可能会有一部分是某一个年代的东西，那到下一个年代又会有人再住进来，再做一点点改变，再做一点改变，这就是意大利的魅力，也就是他们不会停留在一个时间，他们会一直往前，但是他们是带着那些东西往前，能带就带，带不了他们就丢掉，他们不会硬要留。这是我们看到意大利的风格。那这个是台湾也是小有名气，应该说全球都小有名气的一个大Pegoretti。那我们去的时候，他已经快要下班了，但是他还是拨了一点空跟我们聊了一下天，这样子。那他的那个地方非常的荒郊野外。那这是另外一个牌子 Brandis， 上面左边是孙子，右边是儿子。当初创厂的爷爷已经过世了，其实他们对 Brandis， 那其实你可以感觉到爷爷留下的东西，爷爷是厉害的人，爷爷做了很多创新，但是爷爷过世，整个工厂就停在那个时间点，他们其实并没有在往前，你就会感觉到什么东西都说到爷爷过世，你问在那个之后呢就没有东西，那你会觉得有点可惜啊。但至少他们还有继续的维持爷爷的东西，他们并没有说好我们就把它放掉这样。所以你去看，你会觉得说这些东西以前只能看照片，你亲自到现场，你看到不一样的东西。那你也会有另外一个感受。这是英国，英国就很不一样。英国虽然还很保留传统，但是他们很努力的要把这些东西往前迈进，带着这些东西。他们有些东西，譬如说像我们这些车叫钢管车，那有些人就会觉得说这些东西是已经被时代放弃的东西。
所以在意大利你会感觉到很明显，这些东西就是被时代放弃。但在英国他们会知道如何把被时代放弃的东西创造出另外一种市场价值。所以年轻的人很有想法，那制作人也都是老一辈的人，但是他们却还是把技术移转给新的人。那新的人，都可以跟你侃侃而谈，不会跟你说哦，这些我都不懂的啦，这些就是以前的东西都不会。你明显感觉到不一样的差异。那国家国力强不强，你也可以感觉出来。那这个是 Mercy and Cycles， 也就是伯尼堡那台车的车厂。那绿色的衣服的这个就是帮他烧制车架的师傅，所以师傅很开心，我也很开心，因为就是看到本人。那他们其实也很有心啊，左下角墙上的那个照片是我们寄给他说，我们上路了，那很感谢他们做出很棒的车子，那他们就把它印出来贴在墙上，就类似鼓舞全部员工说，有一些使用者给我们很好的回馈这样子，那也是一个很好的经验。那另外一个是在意大利一个传奇的品牌，那我们遇到这个品牌的教父，那也很有机会去他的家、他的工作室去参考。那这个是非常难得的经验，因为基本上他不是对外开放的，他本人也不是任何公司的行号，你平常也很难找到他。那我们因为机缘巧合，我们有机会去拜访他，那跟他面对面聊了一个晚上。我觉得这个东西应该是不太有机会再发生。那这个大概是拜访车厂。那再来的话就是阿尔卑斯山。那阿尔卑斯山就是留下很多痛苦或是美好回忆的地方。爬的过程很痛苦，那你回头看照片，你就觉得很值得。那我们阿尔卑斯山有非常多地方可以去，那我们选的就是在单车比赛中很有名的一些路段，像这个是Alpe d'Huez，如果稍微有涉猎的话，就会知道这是很有名的一个地方。那我们去的时候，刚好遇到荷兰人在那边办比赛，就是比赛为了乳癌办的一个公益活动，它有点类似说，你报名参加，然后你来爬，每一个人完成一次，这个基金会就捐多少钱，所以就是你爬越多趟，就捐越多钱。他们说记录是一个人一天12趟的样子，我记得好像是12趟，反正是很不可思议的数字。女生好像是8趟，男生是12趟，是13公里爬1100吧，所以12趟大概一天你要爬升12000，大概是这样子。那14公里，那它有21个把角弯，那它会有一个计数器提醒你还剩多少到终点。那上面的景色非常的漂亮，有些路段你也可以看到你骑上来的路，甚至山脚下你可以看到出发点。那有时候拍全景就会看到这样子的风景。那我们在阿尔卑斯山待1个礼拜，基本上是爬完一天接着一天，一天接着一天。行李几乎都是跟着我们走。隔天爬Col de Galibier的时候，左边这里是崩掉的路。那去年环法因为这里的山崩改变路线。我们本来也蛮绝望，想说哇不能顺便去了，结果刚好一个当地人就跟我说，大家都以为不能过，其实还可以，你就搭这个船，他们有类似接驳船的东西。那我说脚踏车可以上吗？他说应该可以吧，你去问问看。那我们问的结果就是可以，所以我们就搭这个船，就穿过了这个水坝。那穿过去之后就什么车都没有了，所以就是我们2个，我们记得只有1、2个人而已，就是享受了这个山路。那阿尔卑斯山就是即使是夏天了，山顶还是有积雪，还是有冰川，
算是台湾里蛮难得可以看到的景观，大概就是类似像这样。那路上都有一些指标，就是告诉你距离山顶还多远这样子。那 view 都很漂亮，就是稍微可以忘记痛苦，或者偶尔你停下来拍个照的话，就是非常的漂亮。那如果喜欢骑车的人真的要去欧洲的话，那我真的是推荐阿尔卑斯山，因为看随便拍一张照片，好像都是明信片的等级。那盖比也先爬到2000之后呢，你就可以再往上爬。那在欧洲，它会因为雪况告诉你，能不能往前。那但是很妙是这里放了一个进行单车，这个原因是因为上面有个隧道，汽车可以过，但是脚踏车到这一个。